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建国。上一次呢做了一个视频，就是呢关于这个电控启动阀，有的朋友呢就发来私信，问一下这个电控启动阀它的限位是怎么调整的。由于这个电控启动阀呢，它的体积比较大，在现场呢也不好拍视频。今天呢，我就找了这个电控启动阀它的调节装置，就是这一个。这个呢体积比较小，下面呢就和朋友们分享一下这个电控启动阀它的响应开关是怎么调整的。朋友们来看一下，这个呢就是调节装置，背面呢是个柱，这个柱呢就连接这个电控启动阀。当这个启动阀转动的时候呢，这个柱就跟着转动。朋友们来看一下，这个红色的呢就代表关闭，这个黄色呢就代表打开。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调节装置给拆开看一看。这里有4条螺丝，现在已经打开了。朋友们来看一下，这2个呢就是微动开关，朋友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样的。这个红色的和这个黄色呢是2个凸轮，当这个柱转动的时候呢，这个凸轮它也跟着转动。朋友们来看一下，这样呢就能把这个响应开关给压下去。我们在调整的时候呢，朋友们来看一下这个红色的，下面有一个弹簧，我们呢把这个红色的凸轮按下去，就这样，稍微的转动一下。这样，然后再松开它，它会自动回弹。这样呢就能调整一个角度。朋友们来看一下这个柱，不知道朋友们能不能看清楚？朋友们看一下，这上面呢很多的齿，这个齿呢做的特别密，这样呢有什么好处呢？它便于调整的时候做的比较精细。朋友们能不能看到？下面呢我就把这个柱给拆开，让朋友们看一下。后面呢是一个卡簧，这样呢这个凸轮机构就可以拿掉了。朋友们看一下，这样呢应该看得很仔细了。这个黄色的呢是往上动，这个红色的呢是往下来，它们中间呢是一个弹簧。咱们近距离看一下，我们近距离看一下这个，它上面的这个牙呢做的比较细，这样呢在调整的时候就比较精细。对于这个电控启动阀它的这个响应开关的调整呢，其实呢很简单。朋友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就是微动开关。这个微动开关呢，它有一个常开和一个常闭，这里呢有2个响应开关，因此呢它就接了6根线。朋友们来看一下，看到了朋友们，这就是它的接线，它接了6根线，每一个回路呢分别有一个常开和一个常闭。这个响应开关它可以支持什么呢？在我们 DCS 系统中，这个节点可以在 DCS 画面上呢出现全部关闭，或者是呢全部打开，这样呢可以提示运行人员方便呢看到这个画面的运行状态。对于这个响应开关呢，熟悉的朋友呢都感到非常简单，但是呢对于一些新手来讲，他可能呢认为很陌生，调整起来好像有点难度，其实呢也是很简单的。好了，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这里，谢谢朋友们观看，咱们呢下次再见。